心情无人管，烦恼百百款，心事哪有人知，大家都可以笑嗨嗨。大家好，我邓慧文阿慧陪你做伙，心事有人知。好，大家好，阿慧来哦。今日要讲啥哦？讲秋天啦。其实哦，秋天这件代志，我本来是无特别去想。跟阮董叔讲，讲大家秋天要养生，尤其是我们中年人哦，秋天要养生。我讲后来啊，我即摆来养生节，我想讲养生要问啥，一定问我的好朋友，让大家哦，洪素清哦，来这个我们的洪素清老师每次出场都介绍医药记者，但是我感觉你已经不是干那医药记者了呢，我觉得你是全方位。健康专家，好，多谢阿辉安尼讲。其实我嘿啦，我除了是医药记者之外吼，因为我大学读的是食品的啦，所以我对这個我稍微较研究啦。嘿，嗯，客气了，客气。真的，你真的不只是大学读的，素清，你有秋天养生这种观念？嗯，我必须说哈。以前没有，就是你拄啊讲吼，人爱有会啊吼，在想着讲是不是爱养生？对，你有感觉讲，因为真侪镜头吼，拢是你差不多有会啊才会出来。对哦。因为我正常啊，我正常我食冰拢无什么代志，我吼一年四季我拢在食冰吼。有当时食串冰，有当时食鸡鸭冰，有冰我就食。啊，我以前我都有讲，我拢无代志啊。可是我感觉你有会了哦，开始食冰，比如讲有当时你生理期，你会感觉随时哦，如马上吃完冰哦。马上也就再见啦，安尼哦，对对对，所以你就会发现说，你吼开始有会，你有开始讲嗯爱注意，所以几几年才开始讲爱注意一块什么物啊应该吃，有一块什么物啊应该卖吃，嗯。其实你刚才在说这个，我想要感觉经验，不是说我吃冰没关系，不是我平日比较用，是因为我住二十岁，吃冰就已经是这样了，所以我都没办法吃冰。你我较早靠老三个月，不要这样说啦。我觉得每个人真的也是有自己体质，体质强弱。好，所以我们来请教一下素清，秋天有什么症头？就我常见什么说什么过敏啊，呼吸道，然后秋天大家容易要注意什么事情？我觉秋天在台湾啊，差不多三件代志爱较重视。第一件你拄仔讲的吼，就是这种感染的传染病。像咱讲这种传染病，尤其是你咱的呼吸道，你嘛知差不多咱即马要开始要注流感疫苗啊，像那就差不多吼九月十月开始了啊。不只流感啊，近年他们近几年他们呼吸道融合病毒上面都会来，所以就讲啊，秋天吼，感觉就是病毒做活跃的季节。不是我感觉是安尼个，因为秋天多咱开学啊，尤其吼，我觉得小朋友现在都要开始开学，我感觉每一届啊，尤其恁厝诶，即卖阿辉恁那较小较幼的仔吼。起码差不多可以读册哈，就是开始大家交换病毒的时间嘛。所以，我要惊，这是我心头的梦魇。我你讲，我一个朋友讲吼，因你呐开始可以读托儿所开始，好，又离题开始啊，你提吼。所有的病毒吼，拢感染一轮了，啊，这些小孩都长大了，妈妈嘛长大，啊，所以就是讲，现在嘛就是多这个时节的，他们开学啊，做过天气变化啊，开始变冷嘛，所以呼吸道有健康意的是看谁啊，所以所有的包括不只是病毒类系列的，啊，够简单代替的讲，咱台湾嘛，因为其实嘛是可能是比较。工业化的国家，所以咱起码就像我那贵病的，你知嘛就多。嗯，啊贵病啊，阮这时节啊，阮就最容易对流行。就是讲起码人啊，就是病，阮就会丢。又好，人啊得流感，阮得流感，人得上。啊，我一点点想讲是哪样呢？我后来我有想到，因为阮的黏膜没有别人那么健康。嗯，你讲呼吸道这块黏膜？对呀，因为尤其是我像我的症。外健康同明显的是我有过敏性鼻炎，所以讲吼，早起起来就开始一直哈喘。
哎呀，一直发生吼，这个是畜生的。可是总共啊，去转代志，你比如秋天呐、啊，我当下真的有时候打喷嚏会打得停不下来。如果你忘记那个做一些预防，他说看人丢打到停不下来，有时候你甚至有时候打到，或者因为鼻子比较干燥，然后他就会觉得哎，擤鼻涕的时候里面还有一点点血丝，哎。啊，做完那滴血工，刚刚的时觉得呼吸道黏膜应该拢有小块比较脆弱，可能有微小的伤口分泌物在。啊，起码都好，这边隔壁的人就算毛病都就算毛病啊。所以我觉得我们像这种过敏的人，在这段时间真的就是一定要好，一定要注意。可是我觉得，像这嘛疫情，大家拢挂口罩啊，干唔开好有帮忙。因为你挂口罩，它袂直接接触到外口空气内底物件，过敏有较好无？我好感觉真大事吼，就是真正嘞。你看，你逐天拢戴着嘴安嘛，啊吼，你这个拍卡呛的问题较少，因为你尤其吼，我的过敏啊，第一是讲迄尘螨嘛，就是会较垃圾的所在啊，有当时啊，迄有淹起来啊，啊，你又开始感觉做想要拍卡呛，这是一项。可是另外一项就是讲吼，我对温度的变化都敏感嘞。所以我每一次啊，坐客人车啊，我就坐入去啦，我就开始喊叫，我就喊叫，啊，客人车司机就都紧张呀，伊就讲，哎、欸，我以前紧张吼是无同款的紧张，以前紧张是讲，哎、欸，小姐啊，哎、欸，我冷气爱帮你调整无？吼，以前是想讲，哎、欸，是不是冷气伤开伤冷？起码紧张，伊都默默的调整冷气，看卖啊，是我是那么紧张，我继续喊叫无？但是我感觉，可能今嘛，我袂讲。一直怕开始哈欠，我说你比顶多打一个喷嚏，哎、欸，你就发现哎，一、欸、直止住啊，就发现说第一个好像对那个，因为我当下客人家来这里啊，一客人伊阿伯他前期行为人吼，伊个客人家较垃圾啊，你嘛唔知是什么前面，你就一直怕开始，可起码差不多就怕头一个，哎就停啊，所以第一个吼，你就哎外口的空气那么有。有把它隔开啊，第二个就是温度，因为经过咱嘴暗的条件，你嘛无太明显的刺激吼、啊。是啊，第三就是讲，你的灰尘嘛袂入来，所以我感觉感觉第一个好处是平常戴嘴暗迄个拍卡枪的经验有较少，啊，过敏的经验有较少。可是这是讲呼吸道哦，可是阮遮的人就较苗毛的讲呼吸道啊，嘴暗戴起是真好，对不对？可是皮肤就无好。我戴嘴暗嘛，你我唔知道你会无？迄有些你的。那个诶，海家啊，所以拢会做姜诶，生一粒一粒一粒，因为我嘛一直你按着嘛，啊，你嘴诶呼吸诶湿气嘛，啊，有当时啊，因为我出去啊，做头个规工，有当时啊，无拢无把它摕出来，因为你用你诶厝诶，你咪摕落来，还是讲你一个人伫你诶办公室，你用摕落来一个啊，可是你一直你外口，你来一直抓着，一直抓着，你知影，迄规个这诶海家拢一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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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皮肤诶过敏。是啊，所以咱听众朋友嘛，真侪就是讲说过敏这个问题，就是真麻烦呐。哈啊，我家己你都话问我讲，虽然我不同的品牌其实是有差别，我用了用，我就怎样讲，我都挂多一种诶，我都是皮肤的过敏。哈，啊，即每一个人每一个人的镜头了哦。首先啊，刚有虾米方法，然后一般对大家来讲，像秋冬哦，比较有效的方法，刚有真正讲，当假啥哈，还是用注意什么作息哈，而且生活中的习惯，那来调整诶，当诶靠帮助。你有没有什么心得来跟大家建议一下秘诀，好不好？好，我正常开封中医的时阵啊，因讲秋天啊，爱安那做啊，其实我讲我应该做比较高，我可以问分享我大家。因你两个你讲秋天的代志啊，就是讲爱去古。中文来那个，好，就是我用国语讲好了哈。原来讲一讲哈，秋天来早卧早起，与鸡俱兴，意思就讲你爱早，较早去睡，较早起来，吼，啊，鸡差不多做一样的作息嘛，哦、所以我做一套。鸡哦，鸡鸡鸡，所以好，就讲意思就是说，你爱较早睡嘞，较早起来，啊，你的作息就可能他鸡一样，啊，我不麻烦，可是你很多啊，第二拜托，鸡啊，足早就起来，五点就在休啊，五点。
所以我猜他可能是这段时间避过他们说的早起来养肺吧，因为他们中医讲养肺是什么7点到9点之类，我不知道，但是我做不到。哦，可是养肺是要醒着才会养哦，是不是？他们就可能早起来要做一些怎么样让他那个之类的，我们在。哦。而且包括另外一件事情是比较简单的，就是说哈，我自己能做的啦，我常觉得。中医讲究的就是跟着时节来吃东西，这件就可以做了。好，因为外面怎样，就是那个季节呢，生什么一定是有道理的，所以他们会觉得那个季节就是该吃什么。我话点醋味呢，就是讲，你有话讲讲，比如说咱差不多因热天呀、啊，啊热天伊就干嘛讲热天同好食的是瓜啊，用什么什么瓜什么瓜什么瓜，啊其实也是刚好那个季节你就是要这些东西。可是像秋天呐、啊，秋天我最喜欢吃两种东西，但我觉得大家也可以一起吃。好，秋天会出来的一个东西，洛神。哦，你是吗？我叫你这边讲什么事？一般人讲我在假洛神呢嘛，你才刚在假洛神哦。哎，我跟你说，我现在还没出来，到晚一点会大出的时候，你可以去采买起来啊。它是我新鲜的啊，因为温境简哦，我能吃。当然不，你做一点点像蜜饯一样的东西，或者把它煮成像洛神茶，我超爱超爱超爱，因为洛神啊，我觉得对是全方位的保养。你如果不加太多的糖。它真的很不错，因为有研究之前想说，包括什么有对于什么胆固醇啊，因为你知道年纪大，为什么我会经常胆固醇处理？就是讲中风单啊，贵差不多40-50，尤其女生啊，差不多更年期前后，你去检查就会发现很有趣。你以前所有正常的这些血脂肪、血糖、什么血压，都有可能在这之后变成不是很正常。所以我干嘛？差不多这个时阵，你能开始保养。保养呢，因为洛神其实真简单啊。你就是差不多你当初抓出来的时候，你准备啊，哎呦，你从来无抓出来，不要紧啦。你做，你有拍做大呀、啊，因为真好用的是讲，伊就给你煮水，而且干嘛不用煮太浓，然后你就可以不用加太多糖。啊，吃的有什么好处？淡淡吃的什么好处、第一个就是，如果你煮成水啊，我觉得就是秋燥，然后你就是要喝水。所以呢，其实。光是喝水，那因为我这个人真讨厌，我不知道你是不是其他人就是毛病，或者很多小朋友跟我一样，我不大喝没有味道的水，这是我的坏习惯，所以我就用这个当作有味道，让自己可以多喝水，这是第一件事。是哦，你就是即使是淡淡的都好，哦，因为我觉得它就是很简单，哦，它就可以帮你，第一个让你补水，第二个其实呢，它里面有一个东西是那个前花青素。前花青素这个东西呢，一般认为就啊，大家大概都听到什么抗氧化啊，干什么之类的。可他以前也有研究，就是发现有些你会发现，为什么坊间的一些保健食品会说什么它会降血脂、降胆固醇？那就是他们也做一些实验嘛，虽然不是大规模的啦，所以你不一定因为这样子要去买保健食品，但是至少表示你平常把它当作日常的食品是可以的。就是因为反正。如果可以帮你降胆固醇、降血脂，你这样子把它当作日常的饮品来喝也不错啊。但是重点就是淡淡的、淡淡的，不要煮太浓。淑清啊，就问姐哦，我台湾人要泡加物件，我拢有心里一个疑虑哦，就是还有农药不？因为我捌一个朋友，伊讲，我们如果泡这一些像晒干的东西，像夏天喝菊花哈，像冬天这些洛神什么，就是要怎么样确定说你不会都泡来再喝农药？其实是安尼吼，我感觉啦，大家去买的时候应该注意，反正你去只要买一些我们台湾本地生产的，然后尤其如果你可以看到生产履历的啊，或者是这些什么菊园圃的啊，或者是甚至有些什么其实就算是没有，我觉得台湾人啊，我一件事情就是台湾人对于农药这件事情的观念有时候。像紧张，你知道哦？尤其有当时我看到吼，大家迄个，因为讲真惊有农药这件代志，啊，伊洗菜啊，一洗吼，讲迄水要放15分钟啊，等它大概泡啊。我讲你迄泡料，你迄蔬菜拢烂去，你的营养分嘛泡料了，为着安尼，因为其实你其实。
就算是灌型农法齁，只要他依据这个农药的使用规定哦，让他一定的时间啊，就是让他代谢啊，然后再加上烹煮的过程或清洗的过程啊，也会有一些农药会把它清洗掉，所以然后加上我们身体真的有代谢的能力，所以我真的觉得也不用在意太多。而且说实在，我的山楂那个用法啊，它其实我的那个洛神的用法其实它也没那么浓，你也不用想说你可以喝到太多。我教大家简单的煮法，其实呢你只要放两朵就好了，两朵嘿啊，如果你很喜欢有一些那种其他味道，你可以加一些山楂，不然也不要加也可以。山楂也很好，山楂对，嘿，就是山楂，大概三钱就可以了哈，一点点一咪咪，照你自己喜欢。然后加水大概1000cc， 然后呢，你呢懒人法呢就不用这么慢慢煮，就是你水煮滚了之后呢，把它进去焖5分钟，这样就好了。哦，那可以可以，我们每天都可以这样做。对，哦、因为很淡，它只是有味道而已，它就是让你可以多喝水。苏君，那我大概休困一下，进出的有洛神的，提起来小泡一下。嘿嘿嘿嘿。大家好，我邓慧文阿慧陪你做会心思有人知。啊，刚才素清说到我们这个洛神，还有不要对农药太过度的紧张啦，我感觉紧张也是很不养生的，太过紧张也很不养生。好，啊，刚才素清还要补充对不对？洛神你嘿好，洛神差不多安内就是啊。你说洛神是惊大家食蜜饯啦，因为我来讲哦，今我当时听讲洛神真好，就开始去买。啊，你啊市面上买同济就是第一种就是蜜饯，第二种是果干。啊，如果遐同济，它第一收入为好处的多抵消。你不要把我的心事都讲出来。你刚刚讲洛神，我心里一直想着就是洛神的蜜饯好好吃。你像你怎样假泰国菜的时阵，你那点迄落虾饼哈，还是烤松板猪？也给你附一挂洛神的蜜饯呐，哦，就好吃哎。盐加还冇盐加，所以我都来讲，伊就你冇，你有不要当做说你喜欢保养，伊就是吸收啊，啊，吸收我这些蜜饯，你就是淡薄啊吃，吃了心情好，对蛮好，就是都啊阿辉有在讲啊，因为我这边多选的另外一个镜头嘛，是秋天应该蛮悲秋，就是恁精神科啊，因为我们现在讲一根古人讲伤春悲秋啊，对啊。有当时在看，我话心情好的时阵啊，看迄秋风扫落叶啊，是啥？看迄路太落夕阳，我感觉足水。啊，路人路老啊，还是心情路歹啊？有当时在看是另外一种感觉、啊哦。你讲无唔对，古早干妈讲吼，秋天啊，觉得什么叶子都转红，大地就装点了很多的色彩，觉得非常的诗意。即哪款秋天的刚刚讲，叶啊慢慢打起落来，都敢若我的青春，我有个老几年了，我告诉你。对，为什么？就是完全不一样的心情了。对啊，所以我说，今秋天啊，有一挂人这个时阵啊，我边啊的人，我这样又讲啊，平常时就是有什么忧郁啊，还是困不好啊。我发觉一这段时间，可能嘛是因为季节开始离变化吼。啊，有当时啊，还是讲什么情形啊？是讲一说囡仔开始要读这个时啦，唔知我看有个人嘛，这段时间心情嘛是有变化啊，困眠嘛无啥遐尼好安尼。这嘛是一个啦吼，这嘛是爱去调整心情的部分。那我就关心你拄啊讲洛神还有一样嘛？你说有两样秋天出来的，啊，够有一项是啥货？第二项就是讲吼，中医点来讲讲，秋天就是秋燥嘛。啊，秋燥他们的补法的时候，他们说秋燥就是会伤肺嘛，吼。那中医的肺，因的功能爱讲啥，就是讲讲白色的食物，白色的，白色的东西，白色就是漂白，漂得很白就。啊，白色其实差不多秋天有一项物件会出来是山药。啊，对嘿。其实，山药我觉得也是非常理想的，就是的平常可以吃的，因为它刚好有几个东西，现代人很需要。第一个颜色对了嘛，就是例如说啊，恭喜恭啊，照中医的养生，你有讲秋天吃白色的，白色我也记得去当中，像阮爸去做细胞手术的时阵啊，阮当初阮就该用啥，阮就用迄百合根哦。像讲迄个，看你用新鲜还是用，有当时新鲜的无好卖，就是白搭的，就是百合根去
入菜回家，嗯，爱的白色嘛。啊，有当时安尼，阮的白色就是讲用这山药，啊，山药嘛真简单用，其实看台湾还是日本的山药，伊做法无啥共款。台湾山药我感觉就是你就是改当做主食的替代品啊，因为伊较像主食啊，所以主食的替代品就是伊。嗯，煮汤啊啥拢袂歹用，啊日本的山药，因为我看伊有当时爱就是无白安尼砍丝安尼真好食，就是个嘿嘿，嘛是伊就山药饭呐，哈，嘿对，我以前爱去几家餐厅也是，我也嗯煮了了，哎呀山药也无变来哥哥对不对？啊给蓝起的，啊就安食，对不对？啊山药现在好处就是因为山药。底料就是讲多一对碱，就是讲中医师讲中秋天的养肺来白色食物料啊，因为山药以及其膳食纤维真多啊。那两公吼，这段时间跟你贵病，我想讲啊，贵病要吃啥都用啊，因。这几年啊，有人讲你的过敏啊，就是免疫真重要，重要一部分是你的肠啊。你的讲从你的肠道啊，去跟你的免疫系统对话，对，然后呢，调整你的整个免疫的感觉啊。所以免疫系统对话的方式，有人讲啊，我就去买益生菌啊。可以我讲啊，从日常生活来讲，你就是益生值，就是我们讲益生值就是讲和益生菌加的食物嘛。啊，益生值其实就是这些，包括多糖体啊，啊，遐这纤维啊，你看山药会哥哥诶，我让侬会哥哥是啥？你食物中你欢喜哥哥这种物件吼，其实几乎就是包括可溶性纤维这些多糖体的成分啊，所以从后就来跟你的肠道对话啊，从后和你调整你整个的免疫系统。哦，比如来讲，这有做益生值的源，益生有人叫做益生元，有人叫做益生。哎，像秋葵迄黏黏的嘛是嘛，对吧？嘛是，因为现在吼，你现在黏黏你个做出别，像讲秋葵啊，还是近年有人做什么关华豆胶，讲尝不惯，就是讲在各个的物件啊，中立有为人也是讲也。血糖升了较紧的这些人啊，有当时啊，你用先吃这物啊，啊，你才开始吃，先呐，你也延缓你的血糖上升的幅度。就是咱你即马咱讲定啊，拢爱吃一寡 DGI 吼，就是不要让那个麦公米加加瑞你血糖冲了伤紧，就是不稳定的血糖，其实坏处很多啦，吼。是。啊对啊，我还给你血，因为我的血糖，你有当时我可以，我因为我突然讲吼，有当时啊。有的人啊，做养生的，可是养生养到心情就不好，你知道？伊这么明食，那么明食，特讲看我讲要明心在食，你这么明食，那么明食，你话阿姑要创啥呢？所以我当时想讲，明食可是淡薄啊食，啊有当时得悄悄啊食，什么叫悄悄啊食？你就求这個，你吼卖好你血糖称伤紧，啊卖一个食伤多。啊，卖欠伤紧的是像我，我拄仔讲嘛，你拄仔讲个山葵，我讲个山药，这些哥哥的物件，伊红烈血糖较稳定，所以你先食只食一寡，你再食你要食的物件，第一你就食袂遐济，因为你已经腹肚小垮三分饱，你就食袂遐济。啊，第二就讲，你今仔开始食只伊的血糖较稳，对你的伤害就无遐大，所以你赶快用食你家己的物件。所有的哥哥都会知道，我跟你说，像说有的人，我像现在你另外一项白色的是什么，就是那个白凤梨，嘿，白凤梨，对，白凤梨现在比以前较好煮，因为以前有当时说，我煮的凤梨啊，要煮到我喜欢要吃哥哥啊，都会炖很久的，因为以前都是白凤梨是白瓜嘛，对，白瓜，你还要泡，还是弄到它这样哥哥很久，现在我看到有一种新的白凤梨，很好煮的，就是那青青，你知道吗？伊就是一类个水诶，啊有当时个有胖胖咁样花个味，啊伊你诶市场还是超级市场买就是青，伊毋是白搭，啊迄足紧煮落，就是烂，啊足紧煮落，安尼哥哥，啊你家当作你吼，你做甜点买晒，啊有当时我唔知影有人煮咸诶，拢煮甜诶，你无下甜就掺一寡啥，掺一寡迄个。红枣入去，红枣伊个几条一丁。我嘛真爱食这。但是哦，苏经理讲的是，我顺便想到一个问题哈。我那有当时买一种新鲜的白木耳哦，像什么农场啊，还是什么大学实验农场，这个都很常见。为什么顶头拢无入去？迄到底写在坑瓜固哈？
黑人坑我姑，哎，这头一个问题，我是我嘛唔知呢，因为我无解坑我姑，我拢变变成好解。哎呦，我那下去买，我去买啊，看下顶头无啥日期啊，我有一摆我问迄超市有机超市的人，伊讲这拢袂歹，为什么套物件拢袂歹？一点袂歹，因为我就没有办法。哎，他们说因为这个好像可能出来它通常都可以放，就是它不会很快的变质，所以也没有什么特别在标日期，反正你买了快就碎碎顿来弄。会煮，应该食食，哎，那都无问题，是不是安尼？应该是，我感觉是安尼啦。第一个是我感觉这个问题会来处理。其实吼，伊阵有包装起来，又给你装盒啊，吼，啊又给你装一个塑胶袋啊。你一般这超级市场里边是，你应该拢爱标日期，这是规定拢爱做的。其实除非伊是散装的吼，就是讲像迄咱青菜，一般咱的市场规定是安尼，伊也是散装的，伊伫菜市场伊是哦，囥几担，互你家己整，还是讲伊伫超级市场伊是一批一批安尼囥袂，伊毋是家包起来，安尼卖啥日期去定起。可是总而言之，因为一般我也是买这几类几类的青菜吼，伊拢是囥一盒安尼自家包起来嘛。一粒一盒，照你讲吼，伊也一粒放一盒，一粒应该伊炸工伊是啥物时阵？好，安尼我再来个建议。对，所以无写是唔对的吼，同照伊爱写伊是啥物时阵进货，吼，这东西爱写，啊伊就好，好，这超级难的。啊，你难在你，我感觉咱现代人有当时啊，袂记得讲咱有鼻啊、甲目睭、甲手吼。咱去买菜时阵，炸这三项物件去就是啊吼。太袂记得啦，鼻啊、目睭、甲手，啥也袂记得。所以讲，鼻啊是鼻迄味，因为你青的味是足香的。我是有话讲，有话够有花的香味安尼吼。啊吼。青你是摸起来吼，什么感觉？啊，你看起来什么色？我感觉讲青的迄个白凤梨啊，伊色超真奇怪，伊唔是像白搭对不对？白搭有小块会变黄。啊，青伊就较小啊，较白无遐尼黄。就是你看吼，你买较新鲜的啊，转去啊，你平迄色摸起来都怪怪咪啊，安尼煮应该就是菜吼。我刚刚你嘛是算聪明。聪明主妇，你的听起来对于这个买食物是很专门。你每天都会自己煮吗？我做半段，可是我要去煮，我就是买，我就无啦，就是进前，因为进前电话做迄个上料理节目啊，迄老师拢有甲我教，因拢讲出简单的。就我问进前问讲，迄当季食物遐尼济我嘛，因为拢食，因拢讲吃当季上健康啊，我讲。同好我就知影今麦当季出啥，伊就讲当季出啥同简单的，你去一般菜市啊，伊讲一般菜市你今麦去，每一打拢有迄个当季啊，大出的啦，有大出的，迄个迄种就大出的，伊讲每一打拢有拢当季的啊，啊，甲迄打有大家拢无，你想讲问讲啊，今麦这是啥物？这是倒来。我刚刚素清讲，这就是一个很基本的养生的道理。如果你现在要开始养生哦，想到讲你那是大家拢订排骨饭、鸡腿饭啊。牛腩饭三四行在轮，另外嘛唔知啊，今嘛是出啥？但是你如果去市场，你就会知道今嘛是出啥，这是一个基本概念。我觉得还是对个去加上，给用一点嘛心累啦哈。啊，今日宝贝，咱今日上会归魂节有两行代志，要甲素清请教哈。就是今嘛秋天，就是今嘛大家拢做者油啊，对不对？家里面很多柚子哈，啊加螃蟹啦，这两件代志哈，小建议这个是可以吃。还是要吃不吃？哦，当然能吃啊！可是吼，之前就讲摸黑这件代志啊，因为有个人啊，伊就想讲，人讲迄摸黑加啥加黄酒还是加啥，我袂记得讲有毒啊！因为大家拢看迄本叫做《农民历》嘛，啊，《农民历》就想讲后边讲还有毒，我必须讲是几件代志，像我自己的过敏啊，啊，我食螃蟹，我食摸黑时阵较注意，起码摸黑赶快就是爱青。我细汉的时阵就是误会啊，误会就是我是对芝麻过敏，你知道？因为我就做食做严重，我就目睭睁到粘成一线这样子。哇，上急诊！系啊，今日爱去随去注射啊，大汉我就个嘛是去食，啊，佮直接去急诊。好想讲奇怪，就我嘛是对这芝麻过敏，其他有芝麻我过敏，有芝麻我无代志。
因为我后边我做爱情嘛，所以我当时咧，就用神农氏尝百草的心，我就去试看嘛，就是试啊。因为人有诶，假讲即试即做生意，即一定无代志，食一定啊无代志咧。后来想讲，奇怪，总共是对这个咩过敏，我食大概食拢会着，而且愈食愈严重了着。然后我当时有当时也无，所以我感觉伊有诶人食钱嘛是食无去，过敏是两件代志，一件代志就是讲吼，伊是无清，因为无清海海鲜内底有组织胺。会出现，因为伊吼腐烂的过程中有组织胺，啊，组织胺所以互你无，因为这叫做组织胺中毒，根本就毋是你过敏。好，第一站在伊，好，这第一站在伊。首先你存一分钟哈。哦，就是无清。啊，第一站在伊就是讲，有当时啊，伊内底有藏药啊，有就吼藏较久吼，所以有藏一寡药啊，你是对迄个药啊过敏，所以这个站在你家己注意就好。啊，第二药啊这个代志嘛是用食，啊药啊爱食就加注意中吼，药啊嘛是有一个叫做香豆腐南素。香豆腐南素，腐南素就是讲一个成分啊，有跟咱的药物代谢这个机制是有关系。所以有人在讲吼，你药啊中药食的时阵，就该想讲感觉葡萄柚同款。你第一你卖食上侪，第二你要食这药啊，什么降血脂的呀，吼，还是降血压呀，吼，这爱较注意的。就是改掉了，也可能给你。不是改掉，也让它让药效更加，因为它让你的代谢是不是受到竞争？对，啊，浓度变高。药物，所以药物浓度会变高。啊，有的人的副作用变明显，哦，爱注意，尤其是那血糖、血压那种，可能就血糖、血压、血脂，就不是在正常的范围内了。对，因为变讲，可能药会留骨较久，所以伊的问题是这啦。好，啊，其他就是讲，伊也很会放屁，没有。黑马是只叫问题，因为我们上了年纪，就希望优雅一点哦。对啊，所以今晚这我刚刚这个秋天养生，我本来想讲咱秋天养生要讲一集，我不要赶快解决个火烤，好了，好，那今天非常感谢素清给我们带来很多很好的观念。我今妈妈带来妈来吃，另外好好备起来哈，阿贤人家洛神嘞，最后大家请你愈来愈健康哦，谢谢我们素清，谢谢，好，谢谢，拜拜。大家好，我邓慧文阿慧陪你做伙，心思有人知。哇，今日咱听素清哦，甲咱讲真济，即秋天养生诶一寡观念。其实我们感觉现在很心动哦，等一下想要来赶快泡一点洛神来吃哦。搁有啥物款呢？代志大家要注意哦，秋天也当较健康，咱来看卖哦。立秋过啊，就是要秋季养生哦。现在我们来注意的几个方面，就是顺应四时，这顺应四时中医师，很多中医师像吴明珠医师也有跟大家说，秋季就是阴气比较盛，燥气也会比较明显，燥气就是会影响到我们的肺，以中医来讲就是肺经的部分，所以呢，很多人会觉得说秋天的时候感觉这样脑子不清，这样就会打打干咳少痰，胃脑痛，平常感觉打打嘴打熬垮，皮肤变粗，身体有的人就会比较重，比较大，比较重，有的人就会闭眼，这些都是属于肺燥的现象，尤其是中老年人比较明显，所以我们大家跟阿慧做会，我们怎么秋天过了比较好吃，最重要就是要健脾清热，健脾清热有一些重点，我们来看这个中医师的建议，吴明珠医师有跟大家建议，我们来跟大家分享健脾清热利湿，健脾清热利湿，爱吃啥嘞？白色的，白色的食材是补肺的，所以可以吃菜头、百合、白茉莉、莲藕、山药、荸荠、来啊、秋葵、喝一些蜜、蜂蜜、吃麦、吃豆丁，是黑芝麻，虽然说黑芝麻是黑的，但是它也是有润肺的功用，养阴清燥，哇！其实这个时阵来吃一瓜来啊，真好，水梨可以生津止渴，止咳化痰，清热降火，润肺去燥。哇！我刚刚给你听听嘞，刚刚讲今晚刚刚很想来炖一点什么，好。
那这个医生方面嘛，大概几挂建议哦。立秋之后常见的一些疾病，如果大家有这个老毛病的话，就要注意，像咽喉炎。好，咽喉炎啊，这边有一个说法哦。如果你常常是喉咙比较干燥的，秋天的时候胃口较少嘞，哇，胃口较少嘞。所以我们像这个录音，每天录音的时候，也是要很小心去使用自己的嗓子。那秋都啊，给大家讲来几挂滋阴润喉的东西哦，都会有帮助的哦。百合、银耳、黑木耳、梨啊，这些尤其是现在要买啦，天气啊冷，大家想要吃麻辣锅、吃辣的哈、哦，这个其实对身体都不是那么的好。可能以前是较少年的时阵，你感觉无差，但是呢，中年以后，你就会感觉哦，像我们等下在恭维这种人，好，我们这种职业，像老师啊，哈，还是像媒体有工作，还像我们做医生，常常要讲话的人，你试试看，吃一点点辣，接下来两三天，哦，那声音都是紧的，挠的根本就暗呢，哦，所以这个是大家也可以参考一下，把自己当成是使用声音的人哦的专业来保护你的嗓子，保护你的喉咙。啊嘛，看麦去了诶 KTV 哦，大声话啊。其实我觉得 KTV 唱歌真的还好，最伤嗓子的就是大家坐在里面，有人在唱歌，有放音乐，啊，你可不可以跟人开杠哦？爱话就大声来开杠，那个真的是哦，对咽喉很不好，尤其是医生说秋天这个特别不适合哦。再来就是干冒了哈，干冒。立秋以后，这个温度变化较大，所以较会寒着。好，人若是寒着，对抵抗力较歹，好，抵抗力较歹，各种的病菌就有可能发作起来。所以夏秋交际的时候，今麦这个时阵，啊，在今天等秋诶，啊，天气变化的时候要防寒，室内也要注意通风。好，那另外感冒，如果是身体心血管有问题的人，心脏啦、血管啊，哦，血压较无稳定的人。千万不能感冒，哦，感冒常常就影响到心血管疾病被诱发，这个也要注意。来，啊，再来一项很重要，就是胃肠咯，诶，像迄胃食道逆流啊，腹肚会胀啦，吼，还是胃酸较侪、胃溃疡、十二指肠溃疡的人，有没有觉得在换季的时候特别的辛苦？哦，这嘛是赶快，就是跟这个季节变化有关，所以胃若较烂的人，咱都爱注意哈，爱保持温暖。好，当时啊，你那是出出里面有冷气跟无冷气的所在哦，这个变化你就会觉得哦，胃安尼揪起来，好，这个就是胃比较敏感的喽，要保暖啦。饮食怎么办呢？饮食有四个原则哦，温、淡、素、鲜，好，定时定量，少吃。多餐可以多餐，冷的、硬的、烫的、辣的，这个都不要吃。好，还有太黏的，这个黏跟我们刚刚前面讲的那种有多糖体不一样哦。这种黏是指说你这个东西不好消化，像是糯米啦、油饭啦、哦、米糕啦、哦、这罐米羹、麻吉啊，这个这一类的东西对胃比较不容易，好，不容易消化。还有不要抽烟，然后不要喝酒。哇，大家哦，安尼秋天就无。无聊诶，秋天都是爱来啉酒啊，食烧烧啊，火锅、麻辣锅啊，呢，让身体热起来，不是的哈，那种热不是我们这种温补的热，哦，那种热是一个刺激，辛辣刺激的，这个都其实慢慢的养生来讲的话，都要注意哈。好，那么现在这个呼吸道疾病，尤其是过敏的，本来在秋天比较厉害，大家现在都戴口罩嘛，哦，这吹安嘛是有真侪帮忙，真侪呼吸道过敏的人，一即阵嘛拢感觉电脑较好啊。过来的是脑血管疾病啊，脑血管疾病，那中医的讲法就是寒气跟燥邪啊，寒气寒跟燥哦，这个互相结合，血管会收缩，所以脑血管病变也可能在这个时候发作。像中风秋天寒天都开始发生，所以立秋之后我们要多吃什么呢？含蛋白质、镁跟钙，这个丰富的食物有效的来预防脑血管疾病，而且吃饭一定不要吃太饱。以上是食物的一些注意，那大家特别要留意的就是温差，温差的部分。
啊，另外在水果方面有一些像橘子、柠檬、柚子啊这种有比较酸味的食物可以收敛废气。好，收敛废气。如果说立秋的时候你还是觉得这个暑燥暑热，夏天的这种热气还没有消尽的话，也可以再吃一些绿豆汤、莲子、百合来健脾开胃。以上大概有比较有观念吗？其实我感觉这个四季在变化，我们如果有一点心情的准备，那我讲来加上哈，来换季啊。有的人家里连餐具都会换季啊，食材注意一下。现在大出的是现在回来，尽量来加几块大出的食物。这种心情其实也可以帮助自己在精神上去适应季节的变化啊。因为阿辉是精神科的医生嘛，嘛也给大家提起一下哈。秋天、寒天的时阵，有可能心情会较低落。像这个忧郁症，好，忧郁症在秋天、寒天的时候很容易复发，复发了。像那样呢，这有几个元素，第一个就是光线的变化，其实影响也是很大哦。现代人可能听众朋友说，光线我都没差呢，我开工进去办公室都是在室内，其实还是会有一点差别。如果你的办公室有窗没有窗，还有你通勤的时候外面的接触，尤其是听众朋友你习惯比较好的有运动的人，这个都有机会接触外面的光线。如果是秋冬比较常阴暗，然后这个日照比较少，有时候我们这个光照不足也是引起身体种种神经的这个分泌，神经传导物质啊，身体的内分泌会有变化，会有不同的。其实古早哦，这个抗忧郁症的药啊，较无遐尼发达的时阵，像我以前都开始在做精神科医师的时阵哦，边有一间房间，哎呀，一个一个豆丁丁头拢倒一种特殊的灯，那是一个特别波长的灯。心情坏的人，就是忧郁症的人，他其实有个每天都会有个疗程，每天就来医院坐在那一格里面照那个灯，你也在休困，在听音乐，打坐冥想都可以，但是就是要让你这个接触身体跟眼睛接触到那个特别的波长的灯光，这个是一个光照疗法。好，那其实这些那一般的生活来对咱都也在注意啊，好，尽量像像阿辉，我刚刚讲，虽然我是人，我是动物哦，我当时刚刚讲植物嘞，那是无这个照到太阳哦，没有太阳光的时候，我自己会觉得有点闷闷的哈。大概干部这种情形嘞，也是注意一下照顾自己哦。这个第一个光照。那第二个，秋冬为什么容易忧郁，也是因为一年将近岁末，所以你会听到很多地方都在做很多事情在收尾啦，新的计划比较不会开始。好，另外咱公司来讲，新的 project 一定无人进秋两公十月十一月，这叫做第三季第四季的开始也无啦。好，一般人嘛开始感觉讲，这个秋收冬藏，开始心情都自然的想讲，我今年有做什么代志哈啊？那像咱这个会所常常都是想讲，啊，不是在过年哦，年头年那一个年尾哦，中秋嘛过啊哈，马上就是又一年要过去了哦。这个秋季的时阵哦，我到阿囡仔都会开始问讲啊，什么时阵哦，也再来买新的圣诞树啊，圣诞装饰哦。我听那种感觉。咁有压力，我讲奇怪啊，我个今年一个鬼啊，哈，今年一个鬼啊，这种心情我们也比较容易感伤，好啊，感伤之外，有时候一年本来有个目标，咱新年的时阵啊，不是都会许愿吗？今年的愿景，今年的愿望，结果给你的啵。没有达标，哇，这个看到十月月历进入十月十二月撸黑撸奥比亚手账用到最后面的啊，刚刚刚我给你手账弄扛扛扛摸记录下面无意义的代金嘛，摸下面进账这个都会让我们比较忧郁，所以大家多照顾这方面自己的心情，好，来秋天要健康哦。